秋冬里如果想要随时保持时尚品味的话，就一定要有一件气场强大的大衣。今天我就来教大家四种秋冬流行的大衣穿搭，让你不仅减龄，而且又时尚有型哦。那今年很流行这种过膝及踝的长大衣，可以将全身包得暖暖的。那穿长大衣的时候呢，记得要里面搭配同色系，这样子会让身形看起来更加修长。外面搭配的是色彩比较鲜艳的长大衣的话，里面可以搭配单色系，就会看起来年轻又有活力哦。这种类似浴袍的长大衣，散发一种慵懒的氛围，在本季大大流行哦。记得可以选择材质比较轻薄的克什米尔羊毛，让轮廓看起来柔软舒适，然后内搭同色系的洋装，建议可以露出一点腿部或是颈部的肌肤，让穿搭看起来温柔而性感。上个世纪由 Balenciaga 呢创造出来的茧型大衣，也是永远不退流行的款式哦。尤其这种肩线微宽、下摆收窄的轮廓呢，很能够修饰腰臀有点肉肉的女生。那么我喜欢在里面搭配帽 T 还有烟管裤，记得露出一点点脚踝，让这种运动风的穿搭呢舒适又显瘦。最近还有一款呢让人穿上就很想要拥抱的毛茸茸大衣，尤其像 Mascara 这种经典的焦糖色，就像泰迪熊一样可爱。那穿上这种厚重的大衣呢，本身就已经存在感十足了，里头就搭上一件最轻薄的洋装或是简单的 T 恤牛仔裤，再搭配上一双小白鞋，就可以很自然的卖萌装可爱了。你最喜欢哪一种穿搭呢？欢迎留言跟我分享哦。